同学们大家好，这节课呢我来给大家讲解 TypeScript 里面类的概念。那上节课呢我们学了接口，这节课我们一起来学习类。这两个概念呢实际上在 TypeScript 里面被广泛的使用。 TypeScript 之中的类呢和 JavaScript ES6 里面原生的类其实很类似，只不过在它的基础上 TypeScript 提供了更多的类的特性。我们打开 TypeScript 目录下对应的demo.ts 文件，给大家编写一个最基础的类。我们定一个 class person， 这就是 TypeScript 里面最基础的一个类。那么我们可以在类里面去定一个属性，比如说我们定一个 name， 它的类型是一个 string， 它的值等于 del， 当然呢你这里类型注解可以把它去掉。我们在类里面就定义了一个类属性叫做 name， 我们还可以定义类方法，我们定一个 getName 这样的方法， return this.name， 没问题。那有了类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通过类创建一个实例，比如说 const person 等于 new 一个 person， 可以把鼠标放到 person 上面，我们来看一下啊，它提示它的类型就是一个 person 类型。接着我们可以 console.log person.getName 调它的方法，保存。现在我想执行一下它怎么办，我打开我的控制台，在这里我可以先 tsc 把这个 demo.ts 转化成一个 js 文件，但是这样的过程呢会比较慢。之前呢我安了一个 ts-node 这样的工具，所以我就可以在这里用 ts-node 后面跟上一个 demo.ts 为车，它就会输出一个 function， 这是因为 getName 后面我没加括号。保存一下，我再运行 demo.ts 打印出的就是 del 这个内容。那这样的话就带大家介绍了如何去定一个类，如何在类里面写属性和方法。接着呢我们再去写类的继承。在 ES6 里面其实呢它的继承和我们现在写 TypeScript 的继承是一样的，我们可以 class teacher extends person， 我们可以在 teacher 里面再去额外写一个 get teacher name 这样的方法，然后它 return 一个 del，这个我缩小一点啊，请下屏。然后我创建一个 teacher 这样的对象，我调用 teacher.getName， 再调用 teacher.getTeacherName， 然后运行这段代码，你会发现它打印了两个 del， 下面我把这个改成 teacher， 重新再试一下啊。这个时候就会打印出 del teacher， 你会发现 teacher 这个类声明的对象里面或者声明的实例里面既有 getName 这个方法，又有自身 getTeacherName 这个方法。继承的意思就是我 teacher 不但有我新的方法，还可以用 person 里面的这种方法，那这就是类的继承。其实类还有一个概念叫做重写，也就是子类可以重写父类的东西。那现在 person 它是一个父类，而 teacher 是一个子类，怎么区分子类和父类啊？谁继承谁，被继承的这个就叫做父类，而继承的这个类叫做子类，其实和大家想的父子关系是一样的，孩子会继承父亲所有的东西，那孩子就是子类，所以 teacher 会继承 person 的所有的东西， teacher 就是子类，而 person 是父类。那 person 里面它是一个父类，它有 getName 这个方法，实际上在 teacher 这个子类里可以对父类的方法或者属性做重写。我这里也写一个 getName， 然后我 return 一个 li。 这个时候大家来猜，当我调 teacher.getName 的时候它会执行哪一个方法呢？很显然它会执行 teacher 里面的 getName 这个方法。我们来运行一下试一下，它会输出 li 和 teacher，
也就是这个时候子类的 get name 把父类的 get name 给它覆盖掉了。所以虽然 teacher 你继承了 person 父类的这个 get name， 但自己你又写了一遍，就把父类的这个又覆盖掉了。但有的时候啊，我呢在这里想返回调例，那该怎么办呢？在 ES 里面或者说在 TypeScript 里面会有一个关键字叫做 super。 super 指向的呢是 person， 也就是在子类里面 teacher 这个子类里面，大家可以把 super 理解成 person 这个父类。那 person 的父类里面呢实际上会有 get name 这个方法的，所以这样的话我子类的 get name 里面去调用 super 的 get name， 实际上它调用的是父类的这个 get name。 那呢我可以这样去啊，再加上一个 li， 然后 return 它俩相加，保存一下。那大家想这个时候你调用 teacher 点 get name 输出的内容是什么呀？首先呢调 get name 会调用 teacher 里面的 get name， 它呢又调 super 指的是上面的这个 person 类里面的 get name， 所以这个类里面的 get name 会返回什么呢？会返回 this 点 name， 先把 del 拿到，所以这块对应的内容是 del， 后面又跟了一个 li， 所以现在你打印出的 name 就是，我们试一下啊 del li， 然后呢第二个内容是 teacher。所以通过这样的讲解大家就知道类如何定义，那类如何继承，类如何重写，以及当一个方法重写了父类的方法之后，我怎么通过 super 再重新的去调用父类的方法。所以有的时候我经常在面试的时候会问面试的同学一个问题，我会说 super 你在编写代码的时候一般用它干什么呀？其实呢我期望的答案就是你能回答出一般当我一个类去把父类的方法覆盖掉了之后，也就重写了之后，如果这个时候我还想去调用父类的方法，那就可以通过 super 调用父类的方法。这就是 super 一个非常常见的一个使用的场景。这节课我们先给大家介绍关于类这么多的知识，我们下节课继续去讲类其他的一些相关知识点。大家加油。